一档一档由弱势团体也是公部门所设立，单位摆满婚姻地方欢迎的广场，大家除了卖食用也是生的以外，上重要是要来向民众募集爱心甲善款。我们行善会就是希望吼，能够有大家小小的微笑，可以带给人家无限欢喜啦。那一个小小的付出可以带给人家无限希望，就是希望能够聚小成多，聚沙成塔。我们今年预计的这个募款的金额是85万。这一场爱心文艺活动是一群司法官、检察官和律师所组成的慈善团体所共同举办的，今年进入第六年了，因为相当有意义，也吸引在地企业做伙来响应。已经参与过六年活动的台湾社会公顺科技集团，也由总裁甘尚元亲自来赞助爱心。这种精神都是以利他为出发点，就是说我们在自己做得好的时候呢，也能够想到说怎么样来帮助这些弱势的人哈，啊，这种精神呢，如果能够不断的传承下去的话，我相信呢，台湾或者是说地方都是一个祥和的社会。台塑企业一直是在从这方面来进行，那我们很感谢这个主办单位有这个机会让我们参与这个爱心活动，就是我们与地方广结善缘，我们一直出去会这样做。新历20多年的后辈爱心行善会，今年是第6年扩大来进行募款的晚游会活动。婚姻地方欢迎院长何志彤表示，参会人数是一年比一年较侪，为者会当看到这个爱心活动推动的成效。我觉得这个成效很好，我们今天可以看到今天现场的来宾这么热烈哈，摆的摊位这么多，就知道我们社会上要来这个推动这个爱心的人实在是很多哈。这场的活动，新兴乡的朋友嘛，在台顶用演出来展现因的生命力，嘛得到在场企业的热情响应，和这场的爱心文娱活动现场是充满着温暖的气氛。记者王真心采访报道。